嗨，大家好，我是鞋底，这里呢就是东帝汶的首都帝力。不要怀疑你的眼睛，我现在真的在市中心，真的是在市中心，不要怀疑。中国老板开了一个面包车，带着人过来搬货。这个国家开百货商店的都是中国的福建老板。我住在这儿，我的头顶就是信号基站，但是我的速度并不快，真的好慢呢。还要再往前走。哦，鱼哥说他回来的时候呢，看到一个中餐还不错，我们两个现在走路过去吃个中餐。哎，你今天去 snorkeling 总共费用多少钱？70吗？70美元。你看他这边还是比较文明的。他这边啊，我跟你说，我早上就是出去走路嘛，只要行人靠近这个人行道，他们基本上就停车了。总体来讲的话，人的素质还蛮高的。哎呦，还赶上了这个，这社区球赛，你看看没？Hello， 你看这是多少人，看到没有？这观球赛的这个氛围很好啊。China，yeah。哇，你们不要看这个东帝汶国家小，人口少，130万人啊。哎，我们国足能不能踢过东帝汶？我他妈有点不自信，我到时候去查一下这个东帝汶在世界上的这个足球的排名啊。就这儿。啊。哦，这不是四季卡，这是给手机卡充值的那个充值卡。东方，对。啊，行，你照个相，那我就进去看一下。这是中餐吗？中式快餐吧。一只烤鸭45，半只烤鸭25。烧肉5块，这都是美元啊。后边这儿啊。哦，饭类是吧，面类。这还有汉堡包。这个是中国人搞的，但是我都对它这个味道有点不太自信呢，感觉这样的菜单的话。还有意面呢，我的妈耶。水饺，上汤水饺5块5，那也可以啊，可以把我最近可以当食堂是吧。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都是美元啊，美元啊，你乘以7就行了，现在汇率是7.1，乘以7吧。鸭焖饭8块，7.856，我随便一个盖浇饭，麻婆豆腐饭6.742，回锅肉饭42。我吃个啥呢？我吃回锅肉饭吧。先给国足道个歉啊，他们曾经6-0完胜东帝汶。还是有实力的，至少我看，哎呦，我每次到一个国家小国家，我看人踢足球，我都害怕，这玩意儿不会我们又踢不过吧？这个回锅肉饭还不错呀，看起来啊，炒的，这是中国厨师炒的吗？这大哥的。Pepper please, pepper, black pepper or white pepper please。嗯，这是豆角肉丝饭是吧？不是。放点这个酱油。出来时间太久了，那个口味改变了吧？没有没有没有，就是我就吃辣吃的不太行，就是如果说难冲是吧？难冲。其实我们那边吃辣好像都一般，也没有那么夸张。南充是不是靠近甘肃啊？在北边是吧？川北啊？我们川北啊，川北凉粉，我们那边吃凉粉厉害。我们那边那个凉粉那个辣椒油也是香啊，红啊，香啊那种的。也没有说是辣的人着不住那种，没有。南充出过什么菜？什么菜？出过什么人才？人才？我们那边仪陇是朱德元帅的故里啊，故居啊。而且我们那边是，很多老红军、老战士，川军出川，知道吗？哇，它炒的好吃啊。炒的可以啊，对吧？是吗？那你尝一筷子，尝一下。
回锅肉。一块不不，我尝一个就。问问你加块加个肉啊？啊不不不，加肉干嘛？没有没有，回锅肉回锅肉来，尝一下回锅肉。那炒的可以，炒可以。待会儿去看看。啊。既然尝尝，都尝一尝。看，都尝一尝。嗯，蘸米饭，米饭也可以啊。待会儿去看看厨师是什么人。嗯，我觉得厨师应该是中国人。有可能，不一定。应该是，因为能炒出这个味儿的，应该就中国人。嗯，你这个菜炒得好。以后这就是我的食堂了，我每天至少得来一顿，六七四十二。嗯。这食堂有点远吧？还行。这不远。吃饱。哎呀，你看我们两个人。吃饱喝足。都吃得干干净净的，干干净净。这个位置呢，发到视频上啊，大家有机会可以到这儿来吃个饭。这是个什么建筑啊？看不懂啊，因为它这边有的时候会标葡萄牙语，我也看不懂。它那是葡萄牙语吗？我也不知道，葡萄牙语是吧？是不是葡萄牙语？我也看不懂，反正。它，你看那个 A 上面有那个东西，就知道是。哦，那就葡萄牙语是吧？嗯。A 上面有一个小撇儿。小撇儿。对 ，A 上面不是有一个小撇儿吗？看到了吗？这个 patria 什么 A 上面哦 ，A 有一个 A 上面有一个撇儿，它那个拉丁语上面哦，葡萄牙语哦，不一样的。如果它没有这个撇儿，你看这个就叫萨巴杜，萨巴杜有了这个撇儿，有了这个撇儿就叫塞巴杜，塞巴杜，对，它就有这个撇儿，有这个撇儿它就不同的发音，对，它没有这个撇儿，它就两个 A 都是发一个音，就是萨。啊，萨巴杜，对吧？啊、没这个撇儿。如果是有这个撇儿，它可能叫弱化，就是塞巴杜。啊，法语也是一样的，法语、意大利语、西班牙语、葡萄牙语，所有这种拉丁语的国家都是靠这个来区别的。啊，我还没去过那边，我只知道法语是怎么发音，这我是猜的。有懂葡萄牙语的吗？这啥意思？应该是什么什么沙滩，是不是？有可能是啊。Lago 呢，就是。拉狗沙滩，他这搞得还可以。代表奥。嗯，哇，这个还是拿砖和水泥砌的，这他妈有点结实了。你看，这就是晚上的时候，他们很喜欢到这个海边公园来溜达溜达。而且这公园那有卖椰子的，咱们去看看。看椰子。你看他这公园搞得还蛮干净的呢。你虽然说建设的可能落后一点，但是这个国家我觉得还是蛮有前途的。嗯。至少说是打扫的干净。哦，对了，我今天还见到环卫工人了，然后穿的那个衣服跟我们国内的环卫工人差不多。我怀疑是学的。这小姐姐非常的害羞。她这椰子啊，一个就是1美元啊，就拿两个钢镚儿就可以了，这样的支付。啊。Thank you。OK。吸管啊，你看我去斯里兰卡啊，多么混乱和破产的一个国家啊！我对斯里兰卡的印象特别深刻，为什么呢？嗯，一个是我没有想到那么一个小的岛国，嗯，历史特别的悠久，对，它在那个山上有一个那个类似于莫高窟或者是类似于云冈石窟那样的一个窟啊，就石洞。嗯，里边刻着佛像，嗯，两千年就比中国的莫高窟或者云冈石窟还要早。中国的莫高窟是宋朝的，唐宋时期的，嗯，云冈石窟是北魏时期的，那都啥时候了？嗯、对，他们那个石窟是公元前一世纪，多厉害！佛像啊，刻得很好，很漂亮的佛像，这是一点。另外一个就是别人被。葡萄牙和英国殖民了300年，嗯，四百年。你是啥时候去的？他们不是破产了吗？破产了，我也可以去啊。我就去了，就破产之后，刚刚破产我去的。哦。然后租了一辆车，玩了一个星期。不动荡吗？啊？动荡。最主要动荡就是没有汽油，所以各个加油站排长龙，但是没有打砸抢烧。那就很好了。没有打砸抢烧，就是这个国家破产是破产了，但是就是他们。佛教国家，嗯，佛教国家即使破产，哎，也很佛系、啊，也很佛系。别人不会说像穆斯林或者像这种岛国或者像非洲那种一破产，大家上街打砸抢烧。那个佛教国家零元购是吧？那个南非的零元购那个这么厉害。
现在呢是地利最舒服的时候了，微风吹上，哇，又凉快。我呢还想着来海边看个落日，我最后发现方向不对，方向在那边，看到没有？8点钟，我现在的电脑呢是连着 WiFi 的啊，这酒店的 WiFi。如果说想上传一个视频呢，是需要90个小时，就放在这儿动都不动的，就几乎是不可能上传成功的。现在呢连的是手机热点。看一下上传视频啊，可能还是很慢，因为现在8点钟，那才是上网高峰期嘛。就如果说等到10点以后或者12点以后，可能网速就快一点。反正昨天晚上用一晚上时间上传成功一个，现在显示需要92个小时，没有任何反应呢。这就是贫穷落后的国家，那么网络这个东西就这样子，它比很多非洲国家都要落后很多很多，知道吗？哎呀，我只有等到晚上估计12点以后了，网速可能才会好一点。我在3楼啊，头顶就是信号塔，我在他脚下我都网速都不行，这难道说灯下黑的原因吗？这国家不能太有奢望，知道吗？就这样子。想看鞋底更多的环球旅行纪录片的朋友，可以打开今日头条或西瓜视频，鞋底的主页有合集功能，点击进入选择您感兴趣的国家观看视频，大家记得点赞哦。